大家好，我是凤梨哥哥，今天一样要来分享凤梨酒入菜料理。这次我们要来做一个超简单下酒菜。各位有看到桌上有酒、虾，还有一些辛香料。没错，我们就是要来做很虾的懒人料理。只要把料都准备好，东西都丢进电锅里煮就好了。今天要来分享的就是用电锅就能出好料的凤梨酒虾。哇，有淡淡的凤梨酒香，那我就直接开动喽。整个凤梨酒的香气和虾子做一个完美的结合，真的会停不下来，一直想吃下去。那今天这道凤梨酒虾非常适合平常不太喝酒的人拿来入菜，很清爽，很好吃，酒味不会太重。赶快来做结尾，我要继续吃喽。喜欢我们的影片，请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